纯粹的电音，这是我第一次的尝试，我非常期待，特别是像跟 Tiesto 这样大师级别的这个 DJ 来做合作，这是一个很特别的契机，所以也很感谢百威。这又是我自己认为另一个阶段的释放，之前所说的改变是一个性格转变的问题，那现在是转变之后的不同的 level 的一个问题，就是在舞台上怎么样让自己极致的释放。我觉得电音就是会给人一种释放，有的时候甚至是一种催眠，会让一些原本内心并不是那么放得开的人，你可以跟着音乐的律动去放松自己，然后在放松的过程当中，你可能不知不觉就会做一些可能平时不会有的肢体语言，这也是一种释放。控烟的这个事情的初衷是因为我周围的朋友真的有蛮多因为抽烟然后身体出现状况，有很多甚至到绝望的，就真的是得癌症，然后反反复复的被折磨，然后我基本上我去过的录音棚全都被我变成了无烟录音棚，然后很多的朋友就是在相互需要鼓励的时候，我们之间还有蛮多关于控烟的这个比较互相之间很感动的故事，然后一直到有这个项目出来的时候，他们一找到我，我说我非常愿意参加这个活动，因为我有非常切身的感受，就是健康对于大家来说有多重要。你像心跳难触